金车精灵大象。不知发生什么事，要先去买木村拓哉推荐的面包，找到光效率就可以。就是要来买白松露盐面包，人气第一名商品。木村拓哉在电视上公开这是最喜欢的微老品，也买了其他2款面包。这个白松露盐面包，开心和殷一江就要去买票打车了。名古屋分店于2023 1月28开幕的。我们早上9点多到，含有白松露盐面包，然后往印通口出去。出去就看到名铁百货，继续往前走，会看到有名的娜娜酱，表示牌在上头哦。看到表示牌有转，先往3楼走，大手扶梯上楼，抵达3楼之后，往前走1小段，上楼后有转，就看到售票处了，买票过程很赶。因为车班即将要开了，是麦道场到温泉站，每人来回2至700元，买票不难。有服务人员或自动售票机。我以为会不多人，但我错了。居然需要排队上车，而且还慢到坐走到位置。走到的椅子是从原本椅子旁搬下来的。出发了，路途约许1小时。日本车上和室内都会开暖气，所以要脱掉外套，我才不会不能呼吸。到站啦，旅途算平稳好坐。据说是日本最大规模的outlet，有多大？300多家品牌和美食进驻。旁边还有长岛温泉乐园和面包超人博物馆，也可以将樱花之旅景点一起安排进去。坐巴士也可以到第3厅几个站而已。我们想要先去吃午餐，再好好的逛街，但经过 UGG 就被吸引进去了。看到这个黑茸茸的拖鞋，好像要拥有它，但是穿有点小，所以我先冷静一下。
还是先吃午饭？百年古路一定要有一餐吃市场主牌的，何其一种滋味一样好吃。换点了鸡尾鱼的和牛排，需要自己煎烤的。大部分人都是点汉堡肉排，但我喜欢整块肉的滋味。超级好吃的，不过没吃饱，所以拿出白松露盐面包，松露味好浓，搭配面包上面的盐青拍手，难怪木村拓哉会推荐。吃饱要来喝抹茶或吃冰。来自爱之喜味抹茶喜桃园，像是双麒麟也想喝抹茶，所以就点了一杯独有的。这里也有卖蛋糕和礼盒，上面是双麒麟，下面是抹茶拿铁冰沙。吃饱喝足要开始逛街啦，结果被云消费车吸引停下来。这只小兔兔好可爱，各种不同国性，这好像是限量限定款，这也是时尚限定品。看得我眼花缭乱。这里品牌真的很齐全。我们下一站决定去找贵中，贵中在1楼阿玛尼旁边，陆续一直进来客人，价格跟台湾差很多，决定自己买一双，也送侄女一双。采购完成，终于拥有贵重的鞋子了，好开心！日本到处都是扭蛋机，好多可爱的，但我们没有零钱。逛到2楼，看到大排队的店，原来是来自福冈的 On Sugar， 17件限定店。就加入排队队伍，甜甜圈好好吃的样子，而且是下午茶时间了。买了2种口味甜甜圈各一的，店员超忙碌的。其他甜点看起来也很可口。在旁边找个椅子坐下来品尝。On Sugar是马拉萨达甜甜圈，这款的内馅外面裹糖粉，这款内馅是加 cream cheese， 外面没有糖粉。我比较喜欢这款。On Sugar 面团采用北海道小麦纯恒谷和种子岛珍贵甘蔗糖 S 糖。用有机油和不添加防腐剂，
一边吃一边欣赏我的贵重。吃完甜甜圈就忽然累了，讨论了行程，本来要去明华之力，决定该回名古屋饭店放战利品。如果没有买回程票，也可以车上买就可以。这是等的站牌处，等了一会时间。如果要去明华之力，也可以打着班车。下次又来名古屋，一定会再来逛的。车上小睡一下就快到了。这时候已经是傍晚时间了，所以决定放完战利品后就先去吃晚餐。类型拉面位于火车站商圈，清淡酱油汤头，生鸡蛋和海苔可以自由免费取用。我还加点的嫩茶烧饭，而且拉面上的叉烧看起来超嫩的。开吃 time。没多久就客满了，我看网络上评价蛮好的。只是我更喜欢另一家拉面，不过朋友说很好吃，所以可以来试试哦。晚餐后是 Big Camera 不后行程，很容易被盘盘吸引。这类价格都挺便宜的，原来是百元商品。惠饭店经过这个红色的星巴克是以茶为主的店，经过高道五巷去超市买草莓。但发现很多日本人在抢购特价商品，我们也抢购3道小菜当宵夜。这叫冲动购物吗？结果为了一盒草莓结账，我们最少排了30分。第二天宵夜就是刚买的小菜和草莓啦。真的不要冲动购物。3道小菜都是冷盘，实在味道也还好而已。牛肉马铃薯冷盘，豆腐蔬菜沙拉，虾仁干贝蛋沙拉，必吃的草莓啦。晚安安啦，明天继续一起名古屋的玩耍行程。